Twice 香港演唱会顺利结束，作为第6次世界巡演的重要一站，香港启德体育场举行2场演出，吸引约9万名观众，创下 K-pop 女团开唱的纪录，成为首个在启德体育场举办专属演唱会的 K-pop 女团。此于慰问火灾受灾民众，成员们用粤语自我介绍等，引发粉丝共鸣。Sana 获得粉丝赠送的巨型棒棒糖应援棒，并与队友嬉闹。Momo 即兴舞蹈填补彩莹缺席的 solo 环节，令香港街拍美照，拿着蛋挞美美摆拍，并发文我爱香港。至于的秋冬穿搭也引领潮流，驼色休闲外套搭配灰白休闲套装，加上有着绳结装饰的鸭舌帽，另一套露脐开叉上衣搭配牛仔裤，以及方形挎包也时尚感满满。最后还发出对着老电视自拍的照片，复古又可爱。在香港观光巴士上的照片更是被粉丝狂赞是港片女主角。至于在演唱会空闲之余观光，也让 Once 们替她感到开心。